哦，真用心啦，准备做一个展览的家啊。啊，敢要甲申请讲要一个单位？啊。啊，用遮甲迄时代广场申请一个单位哦。是哦。讲恁来遮摆啦。有来。恁请恁来摆哦。哎呦，遮搞遮搞。哦，是。哦，才知影设计安尼溜落啦。哎呀，这真用心咧经营咧。哦，安尼设计安尼倒咧，安尼溜咧安尼。哎呀，啊个顶悬会当做一个厝顶呢。顶悬厝顶。哎呀，真正呀，高人呐，高人呐。哎，现在为了这同案啊，遮用心咧去经营。哦，啊，真拢家己去买物件来斗。只家买物件来斗我多。啊，那够搞呀！哦，敢若这个功夫就比同案较厉害啊！哈哈，哎。对于台车啊，安尼发展甲变安尼会当，哦，要卖个同案啊，再一个展示台啊，一个展示车，啊个顶悬有，佫会当几啊站的哦，啊个顶悬有一个厝顶，佫会当做教学平台，哦，赞，户外教学平台，哇！哎呀，真搞，哎呀，功夫的呀，哦，真用心，啊，真用心。哎呀，还佫会当几啊站呢，啊，真搞，达人啊，哦，啊，老师你大名咧，敢无去惊人知？无惊人知啊，老师大老师诶。我也无做歹代志，有人迄同案夫子啊，这姓吴啦，吴柳青啦。哦，咱这个老师啊，这杨英峰先生诶，哦，杨英忠先生，杨英忠先生甲迄个伟大雕刻家杨英峰差一字尔呢。哦，啊，这杨英忠先生加你迄定义来，哦，民间文化工艺社咧哦，无简单嘞，哦，这高人，哦。啊，影片甲送去网络要紧啊！哦，赞啦，赞！